今天来到凤山客户家清洗大金冷气，这次总共是3台机器。客人表示最近冷气出风量变小，而且有异味。仔细一看，发现风骨的部分堆了不少灰尘与污垢，自己清不到，所以特地请我们来帮忙处理。这几台冷气灰尘，霉菌早已在内部堆积，影响冷气效能与室内空气品质。我们针对风骨、出风口、炉网、蒸发器等重点部位进行深层清洗，也特别增加了清洗工序，直到每一个细节都刷洗才算完成。清洗后，冷气出风变得顺畅，客人说空气都清新，不会打喷。